使用雷射针灸它的好处跟为什么使用这个部分，帮我们做一个说明。其实今天讨论的这个患者，他是确诊以后，然后就我们临床上发现有一些患者确诊后，他咽喉发炎的状况没有得到缓解，然后可能是跟他自己的情绪啊、饮食习惯、睡眠这些都可能有关系这样子。那就是我是用中药配合雷射针灸。那因为雷射针灸它是用这个红外光，然后去刺激穴道来发挥效果。那同时就是细胞内的粒线体吸收这个雷射的能量以后，它会产生一个促进循环啊，然后还有就是激发它的活性，然后还有促进局部的一些消炎啊、消肿的效果。对，那因为我的这个患者，我觉得他除了有虚以外，他本身又有中医里面比较是气郁化火的状况，所以他确诊后又有产生一些心悸啊，然后血压会伴随血压飙高的状况。对，所以我是用雷射针灸去打一些除了肺经的穴道以外，还有打一些比较安神，然后帮助他就是消炎退热的穴位。在临床上，除了今天这个患者咳嗽之外，还有什么样的症状，我们也是建议就是可以使用雷射针灸，或是什么样的人我们会建议用雷射针灸这样子？因为雷射针灸它是一个能量医学，那我就是一些比较虚弱怕痛，比如说小朋友、老人家，或是一些像癌症末期，不是就是癌症的患者，或者是你长期比较虚劳的患者，其实都可以用雷射。那基本上其实因为它对于那个就是自律神经也有就是缓解平复的效果，所以其实一些焦虑的患者也都蛮适合使用雷射针灸。好，那这题外话，